17，报告，大都，怎么了？宫里来的人已经等了小半个时辰了，一再催我来问17郎到底醒了没有。不是跟他们说了吗？秦王殿下生病了，病得很重，起不来床。可是，老包，你去吧，长二不会撒谎，怕他被人三言两语就说露馅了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腰疼，哎呦，疼的都起不来了都。那要怎么样你才能好呢，豹哥？得吃那个丰阴楼的炙肉才行啊，就是太贵了，吃不起，据说得3贯钱呢。得嘞，秦王殿下，我保管把那帮内侍给打发走，绝不让他们来滋扰殿下。哎，把伞给我。哼。小伟，这就写完了？我还以为什么？我还以为你会和秦王解释一二呢。毕竟，咱们不是占了长州城吗？李逆让我来救人，我就得来救人吗？我可是冲着长州城来的，否则怎么对得起咱们崔家军将士啊？再说了，他就凭着这一纸书信，就支持起我崔家军来，我难道不应该自取酬劳吗？大都督，不要外传，免得动摇军心。是，只不过这毒如此阴狠，还是要追查到底，是何人下的毒吧？不必了，只怕在大都督身边留此隐患呢。郑百岳的10万大军一路奔劳折损，回来的就只剩下6万。没想到剩下这几万人又折损在常州。崔这个老匹夫果然是个劲敌。大都督，崔已夺了常州，若他与朝中相争，咱们或许还有一二机会。朝中唯有李逆可以和崔乙一战。我看这次崔乙南下，8成就是李逆的主意。没想到我孙某竟然落到如此田地。为今之计，只有坚守潼关，尽快的把太孙李玄泽抓到，才能破局。是，一连数日，这个李逆就是不肯领旨。这个逆子，他就是要生生气死朕。再拖上几日，崔家的人就要打到西长京来了。父皇，如今崔家已经占据常州，只要他们愿意，随时可以攻克儋州和泸州。情况如此危急，李逆却抗旨不遵，不以大局为重，理应重罚。罚！你就知道罚！要是把秦王罚了，你去领兵啊？你行吗？大哥，哎呀，父皇的话千万别往心里去，父皇对大哥也是爱之深责之切呀。三弟也是，平日里素来识大体，怎么突然之间就闹起脾气来了？这你都看不出来吗？这是李逆有意而为之，他在借机让父皇迁怒于我呀。大哥，前几日我去三弟府上，本想着当一回说客，想着若是能劝动三弟的话，此事便了结了。但三弟对我也是丝毫不留情面。我劝你还是莫要再去碰钉子了。自
自取其辱。哎，大哥。父皇，你怎么又回来了？父皇，方才儿臣心中揣测，三弟不肯领兵出征，定是心中有所求。有所求？你倒是说说看。如今常州战事紧张，如果三弟想要什么的话，父皇还是给他的好。那你替朕去问问他到底要什么。儿臣当然不能直接问，如果直接问的话，三弟一定会兜圈子，不肯明说。混账东西！我是他老子，他想干嘛我还不能问啦？父皇请放心，儿臣一定全力打探，规劝三弟领兵出征。还是来儿好啊，能明白朕的心意。你那个大哥是个莽撞人，一点儿都指望不上啊。常州之畔汉水中，鱼甚肥美。周者每捕鲜鱼入城卖之，制之甚鲜。忆昔日道中戏言，不禁莞尔。欺君得来，共赏之余。石新郎，石新郎，石新郎。哎呀，你这一身的酒气啊！石新郎，你还真没猜错，秦王府的亲卫啊，果然找我去跟他们喝酒去了。如何？喝了3坛子好酒。哎，按你的吩咐啊，我跟他们吹了半天的牛，顺带把那句话呀加在这吹牛中给说了。就看我这个二哥有没有悟性了。哎，石新郎，你这是去哪儿？钓鱼。钓鱼？想要烤鱼，可不得先练一练钓鱼吗？哎，这地儿哪来这么多水呀？秦王殿下，小心脚下。无碍无碍。三弟，三弟，二哥，你怎么来了？三弟，我来看望你了，身子好些了吗？哎呀，实不相瞒，这太医啊说我虚损的厉害，让我无事就在水边静坐，以吸收天地之精华。但你也知道，父皇命我闭门思过，不得出府。于是啊，我便想了个主意。你看，我现在不也是在水边静坐吗？只不过这池子小了点，我呢就让人在这四处周围都洒上了水。三弟这法子真是两全其美啊！我这不是想尽快的病愈吗？三弟啊，我今日此来还有一事，我已经劝说父皇将镇西军军权归还于你了。那怎么行？这普天之下莫非王土，率土之滨莫非王臣。这镇西军是朝廷的兵马，怎么能说是我的兵权呢？三弟，如今这常州已经被崔乙占据了，孙敬又盘踞在潼关，西长京是岌岌可危啊！大哥行事莽撞，父皇已经责怪过他了。如今父皇在这诏书中也说了，命三弟你重领行军大总管一职，主理镇西军军务，即刻率兵驰援常州。若是三弟还是不肯消气的话，那我就只好代父皇向三弟赔罪了。哎，二哥，哎，这不是要陷我于不忠不孝吗？父皇也只是想让三弟接旨啊。若我领旨，不能克扣粮草和兵力，自然。虽然这病体难治，但是二哥如此恳切，这父皇又殷殷期盼，那我就只好勉为其难的接受吧。
三弟深明大义啊！校尉，校尉，这下秦王是真的来了。来就来呗。你先前还说邀请他吃烤鱼来着，他倒好，一声不吭就领着兵，冲着常州来了。带着大军来又如何？难道他就不能带兵来吃烤鱼吗？不是，小伟，你说咱们是不是中了他的圈套？你看，他先是写信啊，指使我们去替他给小裴将军解围，又顺便歼灭了孙敬征百越的大军。哎，可这一转眼，他自己倒是领着兵冲着常州来了。李逆要是真有本事，那就把这常州城再抢回去。来看一下，都攒这么多了，加上上次凑的，我觉得怎么着也有20两。太好了，终于可以把秦娘子和小喜儿从戏班子里赎出来了。太好了！要是说宁为太平犬，莫为乱世人。你们说这兵荒马乱的打仗，有多少人活不下去了？就那秦娘子，卖艺几年还落得一身债，班主非得逼她做暗娼，还要把她闺女卖给老鸨。要不是遇见咱们，可不就带着闺女一块投水了吗？救人以义，咱们从明代山寨起事，投奔镇西军，跟随石七郎打仗，为的是什么？不就是想平定乱世之后，让更多穷苦的人过上好日子吗？对不对？老二说的对，二哥说的对，二哥说的对。我询问一下，再想点法子，弄点钱，救人救到底啊！这个一定要把秦娘子和喜儿安置好。好，没错，好，干了，来干！公子，听说秦王已经重领镇西军，就来收复常州了。首领，看来你的身体已经完全好了。是。我答应救了你，现在该轮到你去完成答应我的事情了。首领用了族中续命之法，救了我的性命，让我残病的身体康健如同常人一样。我还能像武士那样拉弓射箭。但我不能把崔家军的瀛州布防图交给首领，我也不能和首领一同去攻打瀛州。你这是打算说话不算话？哼！要知道，你已经服下了续命之药，只要我不再按时给你服下续命之药，到时候你就会筋骨寸断而死。首领说过，山野上的鹰之所以盘旋，是因为他们发现了猎物。在山鹰张开翅膀之时，连野牛都会瑟瑟发抖。我熟知那些中原人的伎俩，我也知道如何让他们自相残杀。如果首领愿意相信我的话，就派一队人马跟我一起潜入中原。我一定会让首领看到救下我性命的回报。只要秦王出了西长京，我们就有机会对他下手。他在明，我在暗。如今有的是时间，慢慢的谋划。秦王已到常州附近，我们现在有机会对他下手。阿英，这次我无
无论如何都要让你回到我的身边。大将军，来，喝药啦。这药我喝了10几年了，也不知道什么时候是个头。良药苦口利于病，阿爹的旧伤总是在阴雨天复发，所以这药万万不可随意中断。来，快喝了，对身体好。知道，就你管着阿爹。听说皇帝让李逆领兵直奔着常州。常州易守难攻，他就算来又如何？难道阿爹还怕他不成？丑话说在前头啊，这回与秦王沙场对阵，我可不会手下留情。阿爹千万不要手下留情，这个李逆年少轻狂，总要让他知道我阿爹的厉害才是。那是。您好，二位请慢走。小伟，这个唐炳家的玫瑰荔枝樱花酪真是好看，你看，像朵花一样，名字也好听。你呀，小馋猫一个，味道真好。公子，公子，公子。你们是何人？为何冒充公子，引我到此？别射他！小伟没事吧？不好，小心，他们用毒。你到了常州，打算怎么办啊？真领着大军，冲过去稀里哗啦的跟崔家军决一死战？那当然不行啊，我另有计策，可以取得常州。哎，不动刀兵，就让崔家军让出常州？你说这个何校尉吧，半点亏都不肯吃。你写信让他去救小裴将军，他倒是真出兵救人了，可顺道把常州给占了，这也算得太精了吧？我说石七郎啊，你以后啊，肯定怕老婆，你算不过他。说正事行吗？这还不是正事儿？将军，飞鸽传信。哟，这鸽子怎么找到你的啊？哼，挺难训的。嘿嘿嘿嘿，世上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。哎，你说这鸽子肉是不是挺好吃的呀？嘿嘿嘿嘿，我就是一糙人，吃那个丰一楼的炙肉就行了。上次你说腰疼，我不是给过你钱了吗？哎呀，这不是临出京前略有花销吗？老爸，平时没事多攒点钱，等将来哪一天不打仗了，回家置几亩田地，娶个娘子多好。哎呀，这船到桥头自然直，真到了这个解甲归田的时候啊，当然要攒钱置几亩地啊。
然后再娶个娘子。不过现在，我说十七郎啊，你觉得这个鸽子肉是不是挺好吃的呀？啊？谢了，走吧。公子，别饮酒了，夜半饮酒伤身体。也不知道阿莹的毒解没解。公子，若是当下咱们不使用这个方法，是逼不出李逆的。如果校尉怪您的话，您就说是我自作主张。不。他不会怪我的，因为阿莹马上就要嫁给我了，又怎么会怪我呢？甜汤这么快就好了吗？嗯，怎么是你？怎么不能是我啊？你都得了长州，那我不应该深夜潜入把你绑了，以换取长州啊？殿下既然要绑我，怎么还端着甜汤来啊？那不得先哄一哄你，好把你骗走啊？不然万一你这一嚷嚷，我孤身而来没把你绑走，反倒失陷在这里，岂不是得不偿失？哼，一碗甜汤就能把我给骗走啊？再说了，这汤又不是你炖的，明明是桃子炖的，半点诚意都没有。你就不怕我现在喊人进来，把你绑起来，再交给我们大将军？绑就绑吧，正好我也是来与崔大将军商议长州之事。你赶紧啊，把这药给喝了。我收到桃子飞哥传讯的时候，吓了一跳，赶紧跑过来见你。肯定很苦。那我先替你尝尝。哎，你怎么随便就喝了？这是解毒的药，都是以毒攻毒，8成都是有毒性的。哎，你怎么随便就喝了呢？我不知道啊，你怎么不早说这药有毒啊？走。没事吧？石七郎，石七郎，哎，没事吧？石七郎，怎么了？石七郎，石七郎，你醒醒！石七郎。怎么样？不苦吧？你竟然敢戏弄我！我哪敢啊！我就帮你尝尝这药苦不苦，不苦吧？不信啊？那你再尝一尝。你快走吧。来不及了。把这里围起来！秦王殿下，竟敢夜入常州，擅闯我崔家军将军府。数月不见，崔大将军安好。何校尉，此人3更半夜鬼鬼祟祟潜入将军府，是要胁迫你吐露军情，伺机夺下常州，是不是？不是的，大将军。来人，将这私闯入府的奸细带走。哎，大将军，不是的，大将军，不是的。何校尉，
擅闯将军府，意图窃取军机。按照我们崔家军的军规，该如何处置？你不是不知道。这几日，你也按照军规禁足吧，免得你私自放走他。 桃子，你怎么来了？外面怎么样？秦王被大将军关进水牢了，我在外头听说了，就想去探探消息，结果被发现了。大将军就派人将我给押了回来。他还跟我说，让萧伟你还有我绝不准踏出这屋子半步，否则的话就拿我们军法从事。这个李逆还总说自己是镇西军最好的斥候，悄悄溜进来看我一下，就这样被阿爹逮了个正着。 那现在怎么办啊？既然是最好的斥候，那他应该不会不给自己留后手吧？什么后手？你的哨子呢？对啊，秦王要是来了，耳朵八成也来了。我这就吹哨子叫他。小伟，天都已经亮了，可耳朵都没来。齐王不会是自己一个人来的吧？不会，谢长儿一定来了。讨厌！校尉，桃子，送早饭了。桃子，你怎么才来啊？我哨子都快吹破了，我以为你不来了呢。我就知道你一定会想法子来见我们的。是我来晚了，你们这里戒备森严，我好不容易才打晕了一个人进来的，对不起啊。原谅你一次。哎，石七郎呢？秦王已经被关进水牢里了，我跟校尉现在也被关起来，所以才想找你来想办法。难怪我在外面等了半夜，也没有等到他。他现在被关在水牢里面，你得帮我才能救他出去。可是我怎么帮呀？你这身衣服倒是穿得及时。啊！哼！你说你个奸细，上头竟然还给你送早饭，要我看呢，就该饿你2天。真是比石头还硬啊！唉，不知道我被困在这里，你担不担心我？不知道你有没有按时吃药？你说你爹那么凶，干脆等我逃出去，我就带着你私奔，好不好？好啊。你怎么来了？你是为了我才被关到牢里的，我当然要来看看你了。哎，你刚刚是不是答应我了？我答应你什么了？私奔啊！那我要是反悔了呢？这一次，无论如何，我都不会放你走的。
既然看到你是活蹦乱跳的，那我就不担心了。你就在这牢里面好好的待着，等我阿爹消了气，自然会放你出来的。哎，你真走啊？不是在开玩笑吧？我真走了。喂，小兵！喂，哎，刚才那个人是谁啊？怎么看着那么眼熟？大将军的亲卫，咱们看着能不眼熟吗？啊，这么年轻就当上大将军的亲卫了？唉，真走了。怎么突然又回来了？我不拿钥匙怎么救你呀？我就知道你不会丢下我。咱们快点走，阿爹不让我踏出房门半步，我是实际掏出来的，估计瞒不了多久。走。这些钥匙都不在牢里，八成是被我阿爹亲自拿着的，而且有这些镣铐，咱们才好逃出去。走。你竟然敢胁迫我军中校尉助你越狱！崔大将军，我为常州之事而来，我本该堂堂正正登门拜访，但我怕领兵而来，大将军会误会，于是才孤身入府。你这是巧舌如簧！大将军，阿英一夜未眠，让他先回房休息。你要杀要审，我都遵命。放心，大将军如此英勇，绝不是擅杀之人。他不会杀我的。别给我戴高帽子！不要以为拿话捧我，我就不杀你。崔大将军不会的。去吧。你喜欢我女儿？是。大将军，李逆心仪崔小姐已久，还望大将军能够成全。你若真的喜欢阿英，我也不是不能成全你。真的吗？但你要答应我一件事，只要不违背忠义二字，我李逆上刀山下火海，必为大将军做到。我要你放弃谋夺常州，入赘崔家，接管崔家军，我就将阿英许配给你。大将军，此事我做不到。你是担心入赘崔家，堕了你的威名？大将军何必明知而故问呢？君为臣纲，父为子纲，身为陛下的儿子，我若是入赘了崔家，那就是背弃君父。而崔家竟以皇子为赘婿，朝中上下必然会视作对陛下的羞辱，逐辱臣死。那么朝中也必定会主张征灭崔家军，届时天下又陷入延绵战火之中，是为不忠于国，不孝于父，恕李逆难以做到。拒绝的倒是爽快，那什么也不用多说了，回水牢去吧。大将军，晚辈不想回水牢，这可由不得你。大将军，阿英身上有余毒未清，我想留下来多照顾她一些时日，待她康复，我任由大将军处置。好，你能这么想，也算是有情有义。那么大将军是答应了？
但你擅闯将军府，又试图越狱，须得遵照我崔家军的军法，受一次鞭刑，我方可免你牢狱。秦王，是进水牢还是受鞭刑？这两者你自己选。晚辈自当受鞭刑。好，爽快。来人，取鞭子。是。大将军，此处离阿莹住处不远，我怕打扰她休息，还是到外头去吧。好。本该关你30日，今日打你30鞭抵过，如何？只是请求大将军不要打在我脸上，我不想让阿莹担心。行，成全你，别臭脸上。是。小子，骨头还挺硬。大将军，还请赐我一身衣物，免得被阿莹看出来。行，成全你。多谢。哎呀，醒了。阿爹没有再把你关进去啊？我用诚意打动了他呀。诚意？我跟他说，常州我不要了，他一高兴就不再管我了，让我进来陪你了。胡说八道！你要真这么说，哼，那阿爹80%会反问：你以为你带着镇西军就能打下常州？尚未一战，焉知胜负？你这学的跟你阿爹一模一样啊！你快点告诉我，你到底跟阿爹是怎么说的？他居然能放你进来陪我？哎呀，我跟他说，你喜欢我，要是你看不到我的话呢，你就饭也吃不下了，药也不愿喝。为了你的身体着想，还是要放我进来陪着你最好。你阿爹虽然不情不愿，但最后还是答应了。我就知道，一定是拿我要挟我阿爹。怎么了？没什么。受伤了吗？没有。你给我看看，你是受伤了吗？没有啊。不对，你把衣服解开。你一个姑娘家怎么能让人解开衣服呢？你不解，我让人把你绑起来，我自己解。不解不解，吃不吃东西？我给你弄东西吃。你解开！
大爹打了你多少鞭啊？30。你堂堂齐王，你就不会端出身份来呵斥大将军？你告诉他有君臣之分啊！口口声声说自己是镇西军最好的斥候，那你为什么不拿出本事来一走了之？难道他们还会追杀你到镇西军大营不成？好了，阿姨，别哭了，别生气了啊！没有生气。你脸都气红了，还说没生气啊？我就不认识你这么傻的人。阿姨啊，你想啊，要是咱们生个女儿呢，千娇百宠的，养得跟明珠一样。突然有一天，一个臭小子翻墙进来，跟我女儿在床上，还偷吻我们的女儿。我要是发现了，我不拿一把刀把他碎尸万段啊！才30鞭，已经便宜他了。谁要跟你生女儿？儿子也行，儿子也行。反正这事儿你就不要生气，更不要怪崔伯父了。崔大将军，桃子呢？药煎好了，我去拿给你。我要找他拿药。药煎好了呀。那金疮药，伤口都成这样了，如果今天不上药，明天肯定会溃烂的。那我去拿，但是我拿回来，你会帮我涂吗？你爱涂不涂？这么笨的人，让你疼死算了。有没有人啊？有没有人啊？有没有人啊？把我放在这3天3夜。你们是谁啊？有没有人啊？小沈，我快渴死了，你给我点水吧。小沈，你们帮我到这里来有何贵干？只要你们放我走，我家里万贯钱财。全都是你们的，我伯父手下的崔家军号称地上军，所以是你。不是崔林。阿离，你没死真是太好了。阿离，你没死真的太好了。我都跟你说过了，不是崔林。是，不，你不是崔林，你不是崔林。我叫柳成风，你记住了？记住了，柳成风。柳公子，柳成风，柳公子，柳公子，我求求你，我真的什么都愿意做，柳公子，柳公子，你相信我，只要放我一条生路，柳公子。绝对不是崔林，我们崔家与接手人有世代的血海深仇，任何一个姓崔的人都绝不可能结交接手人。对，我是柳成风，不是崔林。知道你刚才吃的是什么吗？是接硕巫医精心制作的毒丸。如果你不乖乖的听话，没有及时服下解药，你就会暴血而死。柳公子，你大人不计小人过，你
只要你放我一条生路，我什么都愿意干。柳公子，我什么都愿意干，我真的什么都愿意干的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按照我的吩咐去做，我自然会给你解药。多谢柳公子，多谢柳公子，多谢柳公子。桃子，这是我从山上专门给你摘的。真不错，闻起来可真香。哦对，石七郎怎么样了？别提了，大将军啊，把他从牢里放出来了。我依照军规，先打了他30鞭子。什么？30鞭子？要不怎么说你们家秦王可真是条好汉，被打成那个样子了，也不肯开口向大将军求饶一句。他这个人啊，是这个样子，到死都不会服软。其实我们家大将军也是个嘴硬心软的，但凡秦王肯开口说几句软话，也不至于被打得那么惨。这都是你辛苦摘的，你也吃一个。哦，没事，你喜欢吃就多吃一点，我吃这个就行了。行。原来如此。什么原来如此啊？原来你们崔家军上上下下都一样，都是嘴硬心软。我凶得很呢。好好，你凶。大将军，前方战场已经清扫干净，俘虏刚带回来，正在清点盘查。阿英啊，阿爹是不是不该这样？阿爹，您怎么了？你刚出生，我就报给朝廷，说你是个男孩子。长大后，柳成风顶替崔林的名字，成了我的儿子。你一个姑娘家，成天鞍前马后的跟着我在外头打仗，将来真要替你招赘夫婿啊！肯入赘的男子，必然有这样和那样的毛病。别说你，阿爹都看不上。阿爹，您说什么呢？我喜欢打仗，我喜欢这么活着。天下男儿那么多，他们能做的事情，我样样都能做。我干嘛还要嫁人呢？一个姑娘家，总是要嫁人生子的。其实，凤儿也挺好。我看她……阿爹啊，天下那么大，如此辽阔，好多地方我都还没有去过，很多事情我也都想见识见识。如果说嫁人生子是其中一种见识的话，没有他又有何妨呢？他不过就是成千上万中的其中一种罢了。阿爹总有一天会老，会离开你，到时候你孤零零一个人，我有什么颜面去地底下见你阿娘？阿爹，这辈子我活得十分开心快活。等100年之后，您见了我阿娘，就告诉阿娘，这是我最喜欢的活法。我想阿娘知道了，她会开心的。还有什么事情比自己的女儿开心快活更圆满的呢？大将军，派出去的探子小队发现可疑之人，追踪下去，发现是崔离的踪迹。此事先不要让何校尉知道，点上人马，我亲自去。是，大将军。刘公子，一会儿崔乙来了，
你该说什么，记得吗？我记得，柳公子，我记得。柳公子，要是我配合你演好这场戏，你是不是就能把解药给我，解我身上这毒？柳公子，您放心，我一定配合演好这场戏，我一定配合，一定配合。报！大将军，四面已经合围，推了一带人逃入了树林之中。给我围严实了，绝不能让他溜走。是。别过来！都别过来！再过来我杀了他！别过来！退后！退后！撤！撤！伯父，别动！伯父。我是被逼的，伯父。放开他！伯父，我是身不由己啊！别过来，伯父！你不要逼我！放下剑！你还是我崔家子侄，否则家规军法都难饶你一死。伯父，侄儿也是逼不得已的，我都是被李逆逼的。我不杀阿林，他就要杀我，所以我才设计把阿林逼到了河中。不过等他们人马一走，我就立马从下游把阿林救了起来，还给他疗伤。伯父，伯父！放开他！伯父，你不要逼侄儿！放！我赢了，我赢了！阿爹，你为什么总是让我练这个呀？因为你是阿爹的女儿啊，皆属凶残，若是有一日挟持了你，阿爹希望张弓搭箭能救下你。过来。阿爹也让我练吗？那当然了，你也是阿爹的儿子，只要你想练，阿爹就陪你练。谢谢阿爹，谢谢阿爹。谢什么？来，阿爹教你。放。松绑！是。我说过了，放下剑，依家规军法还可以饶你一命。你不肯，就不能不依军法处置。剑！你刚说什么？
殿下，要不还是我来吧。快忙去吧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让这个汤费力溢出来的。可是他那个哎，桃子，哦，过来过来，不是我。不许挠！再挠，你的伤口就该不好了。那你又不替我涂药，我自己又够不到，当然会痒了。那还不是要给你教训，看你下次还敢不敢？还有下次啊？哼，难说。你这么笨，想必我阿爹看着你就生气，说不定下次还要打你。下次打我再说吧。我觉得呀，这个汤快好了。你试一试啊。挑个大的，枸杞，还有枣，好了，尝一尝。怎么样？甜不甜？还可以。那你让我尝尝甜不甜呗？还有那么多呢，你自己咬啊。那药苦不苦，我可是替你先尝了。这汤甜不甜，不能也让我尝一尝吗？让我尝尝。白莹，到房中来。公子，公子醒了。哎呦，我没有在做梦吧？我还能活着回来见你。哎呀，公子能安然无恙的回来，我们都十分欢喜呢。太好了，阿英，我们又可以在一起了。阿爹，别起来，你得静养。阿天啊，阿树也被崔离抓走了，不知被崔离关在了何处。知道，他也被救了回来。多谢阿爹。哎，你是阿爹的儿子，为何如此生分了？可能是劫后余生，有些恍惚，总以为自己还在做梦吧。从小你身子就弱，刚才大夫来给你诊脉，说你的脉象倒比从前健忘了，说不定这一劫过去呢，以后就好了。是，但愿如此。殿下这是要杀人吗？你要再不回来，我可真要大开杀戒了。我的兄长大难不死，好不容易才把他救回来，我难道不应该去看看？他要真是你的兄长，那我也就不多说什么了。可他分明就不是，你还亲手给他磨了一套旗子，手指都磨破了，口口声声叫他兄长，怎么他没有名字吗？他真名叫做柳成风，虽然不姓崔，但他真的是我的兄长。反正我不喜欢他。这个人无信无义，当初卖了潼关，害我镇西军死了这么多兄弟。更何况，
你还因为我没能及时救他，跟我大闹了一场脾气。你从来不会因为别人对我那样。他一回来你就去看他，还看了半天，就算是真兄长，也过分了吧？这么小气啊？那今天晚上我让厨房送一坛醋来好了，让你慢慢饮。甜汤那次你还欠着我呢，怎么让我喝醋啊？行，那我就喝一口喂你一口，大家一起酸掉牙好了。等会儿崔大将军来了就没机会了。公子妙计，崔离果然死有余辜。他害死了我那么多将士，还害死了阿信。我早就想杀了他了。留到如今，不过是物尽其用。公子，李逆到府中了，是吗？公子使何校尉中毒，引得李逆来府里，可没想到，大将军竟然让他去照顾校尉。公子，大将军这是要答应将校尉许配给李逆吗？所有不让我娶阿颖的人都得死。既然李逆如愿送上门来，那就让他先死好了。阿爹，您找我。凤儿，走吧。阿爹，您突然这样叫我，我倒有些不习惯了。凤儿啊，自从你重伤落水，阿爹派了很多人寻了你很久，怎么都寻不到。一度也以为你遭遇不测。后来阿爹和阿颖一起去你的医馆冢前祭你，我想了很多。从前是阿爹太自私了，虽然小时候也问过你，愿不愿意做阿爹的儿子，但那时候你还不懂事儿，有些话你还不懂。阿爹，我想好了，让你改回柳成风的名字，但你依旧是阿爹的儿子。我会对所有人说，你是我的义子。阿爹，您这是让我认祖归宗吗？如今阿颖也大了，她生性任性，将来是不用我管的。你从小就在我们家里长大，我是真心把你当作儿子看待。我想让你认祖归宗，然后让媒人给你好好物色，找一个贤德的娘子，再生得几个孩子，这样你们柳家也算是后继有人了。阿爹，您这是不要儿子了吗？你虽然改回姓柳，但你依旧是阿爹的儿子。阿爹，谢谢。阿爹，该喝药了。今日怎么是你拿药羹来啊？服侍阿爹本来就是生我儿子应该做的嘛。自从上次我落水受了重伤以后，让阿爹操碎了心。阿爹还替我着想，让我认祖归宗，我心里真的很感念。我虽然是明灵之子，但是在我心里，阿爹，您永远都是我的亲生父亲。
所以这些小事都是我应该做的。以后啊，我更要好好的服侍阿爹才是。你伤病初愈，回来还没几天，也得注意调养。回头我让桃子再给你诊诊脉，开些滋补方子。多谢阿爹。来，阿爹喝药吧，小心烫。李逆，见过大将军。秦王找我何事？李逆，想与大将军商议常州一事。常州已是我崔家军的常州。秦王想要回常州，不如战场上见真章。大将军此言差矣。原本是李逆写信，相请崔家军解常州燃眉之急。如今大将军驻扎常州，李逆虽领兵而来，但并不愿与大将军兵戎相见。是吗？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大将军，大将军！别放走了贼人，就是他害了大将军。说，你到底使了什么毒计害了我们大将军？我说过了，我正与你们大将军说话，他就忽然吐血倒下，我这才急匆匆出来叫人。我若心怀不轨，为何还要出来叫人？哼，你是明知道逃不掉，所以才不逃吧？调弓弩手来，别让他逃了。若是阿爹遭遇了不测，就杀了他。大将军，大将军，怎么样，桃子？大将军，大将军。大将军，大将军，杀了他，为阿爹报仇！且慢！大将军遇刺一事还没有弄清楚，到底是毒还是别的都未确认。这个人不能杀。事到如今，你还要袒护他？我不是袒护他。阿爹已经奄奄一息，你这是被鬼迷了心窍。秦王是不会害大将军的。为了常州，这个秦王什么事做不出来？此人诡计多端，如果不杀了他，他就会逃脱的。放箭！住手！放了他！放他走！你竟然如此对我，何校尉，你是要做反吗？放了他！放他走！
他已经走了，以他的能耐，我8成是追不上他。你还要拿刀架在我的脖子上吗？来人！校尉受人蒙蔽，放走嫌犯，将他押进水牢。公子，大将军危在旦夕，有什么处罚，公子暂且记下，还是让我先照顾大将军吧。你还知道大将军危在旦夕？押下去！带走。公子，大将军像是中毒了，校尉也是一时心急，要不让他留下来吧？闭嘴！公子，来人！公子，把桃子也带下去关起来，今后发落。公子，公子，公子！已经脱身了。那何校尉呢？校尉现在被重兵关押，暂时救不出。我们先撤。走。公子，何校尉带到了。是。阿英。你受委屈了，但今日你当着众人的面拿刀胁迫我，无论如何，我必须对你有所处罚。公子不必巧舌如簧，变故猝起突然，公子就是想趁机除掉李逆吧？阿英，你为何如此相信李逆？他为了常州谋害阿爹。事实已经清清楚楚地摆在眼前，你为何不肯相信？事实何为事实？李逆为何要谋害阿爹？他就是为了要夺回常州。一应细节，我已经命人细细查问了。可是李逆的嫌疑明明最大，你不能因为袒护他而放了他。阿英。我们不说这些话了，好不好？你还没有吃东西呢，我命人做了你爱吃的菜，你先吃一点。我要去看阿爹。阿英，你把饭吃了，我就陪你去。你如此忧心阿爹，整日不眠不休，茶饭不思。若是阿爹知道了的话，也会忧心的，对不对？公子，你们先下去吧。公子，何校尉他不放。校尉是被人蒙蔽，如今已深悔，自己错了。下去吧。是。阿爹，无论是谁把您害成这样，我都一定会查明真相，为您报仇。让我留下来照顾阿爹吧。不行。阿英，阿爹出了这样的事，我们大家都很难过。
又十分警惕，只怕还有人想对父帅不利，所以才定下了轮流值守之策。阿英，你先回房去，好好睡一觉。明天一早，我再带你过来看父帅。你说话算数吗？我当然说话算数了。我觉得咱们不如直接杀进长州城，抢了崔大将军出来，然后好好救治，再跟那些人说，这个崔大将军不是你害的。傻呀你！咱要真这么干了，那是不是得先打常州？那打了常州，石七郎他有嘴都说不清了，到时候崔家军定然视咱们为死敌啊！石七郎，桃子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家校尉呢？他怎么样？校尉被关起来了，公子派了重兵把守，他还想要把我也关起来。我想了想，就先脱身，和耳朵一起过来，想着先跟你们会合，看看有没有办法能查清此事。崔大将军到底被谁谋害？他是受了内伤，还是中了毒？他8成是中了毒。中了什么毒？匆匆忙忙的，还没有诊治清楚，公子就派人把我押走了。阿英，阿爹出事之前，曾找我谈过心，说让我认祖归宗，改回柳成风这个名字。他还说，我仍旧是他的儿子。阿爹跟你说过此事吗？起初，阿爹以为你死了，伤心万分。确实跟我说过，觉得这么多年以来，一直让你顶着崔林这个名字，对不起你，也十分后悔，没能让你做回自己。这次阿爹也跟我提到了，阿爹还说，让我改回柳成风这个身份之后，与你成亲。阿爹还说了，若是我们能生得几个孩子，长子就姓柳，其他的孩子就姓崔，这样不仅我们柳家后继有人，崔家也有了。阿英，阿爹这样一心一意为我们打算，只可惜他老人家还没有将此事办妥，就被李妮给暗算了。公子，阿爹当真这样说过吗？当然。阿英，我们2个人拜堂成亲吧，这样你就是我的妻子。上次你胁迫我一事，军中就再也没有人敢说3道4了。而且我们2个人成亲之后，你就可以名正言顺地照顾阿爹了。阿爹如今人事不省，危在旦夕，你居然要和我成亲？万一阿爹一高兴，就好起来了呢？阿爹如此安排，阿英，你不愿意吗？我不愿意。阿爹是不会做如此安排的。你若是不信，可以等阿爹醒来，你亲自问他。我说过了，阿爹是不会做这样的安排的。你最近日夜忧心阿爹的身体，忧心的都傻了。你放心吧，我们的婚事，我自会好好安排。你唯一要做的，就是等着做新娘子。好好看着校尉，不能让他踏出房门半步。调弓弩手来，重兵严守这个院子，
我连一只苍蝇都不想看见。是。新娘子，如今吉时将近，咱们还是速速装扮起来吧。刘成风呢？叫他进来。新娘子，今儿是大喜的日子，您这马上要嫁给崔公子了，这是天大的福分呐！去把崔公子叫进来，我有话问他，不然今天这个亲是绝对结不成。新娘子，叫他进来。是。恭喜啊！阿英，你怎么还不装扮起来啊？误了吉时，可就不好了。是你，是你，对不对？你到底给阿爹下了什么毒？你看你这是欢喜疯了，怎会开始胡言乱语了呢？不久前我在常州遇刺，有人冒充你引我出来，但是只想掳走我，不想伤我性命。当时我就觉得蹊跷，引我上钩的人就是你，对不对？刺客也是你指使的，对不对？阿英，不要再说胡话了。我从10几岁以来，就一直盼着有这一天。今天是我们大喜的日子，你马上就会成为我的新娘子。待我们成亲以后，我一定会好好对你，也会去杀了李逆，给阿爹报仇。给阿爹报仇？刘成风，你骗得了别人，骗不了我。就是你给阿爹下的毒，是不是？阿爹一直把你当做自己亲生的儿子，我也从小把你当做兄长一般。你到底是有多狠的心，才能下得去这样的毒手？阿英，你看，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簪子，今日终于有机会把它作为定情信物送给你了。拿开！阿英，你可不要乱动啊，我怕我会伤着你。万一你受了伤，阿爹知道了，他老人家有什么不测怎么办？你居然敢拿阿爹威胁我！只要你乖乖与我成亲，阿爹就会高兴。若是因为阿爹担忧你，阿爹有什么不测的话，你给我滚！阿英，你再好好休息一会儿，我还要请阿爹出来，亲自见证我们拜堂成亲。你敢动阿爹半分试试？
阿莹，只要你乖乖与我成亲，阿爹就一定会好好的。来人！奴婢在。给校尉整理好衣冠，等吉时一到，就带他去喜堂。是。恭喜公子，今日定要不醉不归。可惜大将军身子尚未痊愈，不然便是双喜临门呐。阿爹，今日是我和阿莹成亲的日子。您看看这满院的宾客，都是来祝贺我们的。阿爹，虽然您还病着，但是儿子还是想让您亲眼见证我们的喜事。阿爹，我做您的儿子20余年，您从未亲口答应让我娶阿莹，所以我就只能自己靠自己，才能得偿所愿。阿爹，今日抬你出来，就是想让你亲眼看一看，如今崔家军是我的，你的宝贝女儿也是我的。阿爹，从今往后，我会好好继承您打下的基业，也会好好守护您的宝贝女儿。阿叔，这杯酒，儿子敬您。喝完这一杯，儿子就要和阿莹拜堂成亲了。来，大将军醒了，醒了，将军。来人，将这逆子绑起来！将军，副帅余毒未解，神志不清。来人，把他送回屋内。公子，公子。逆子，老夫万万没想到，竟有一日养虎为患。大将军小心！大将军！
不行，快夺了他的兵刃，以免他伤了自己。就凭你们，这是大将军啊！大将军小心啊！大将军！大将军！谁敢伤害大将军？小心啊！一会儿还要拜堂成亲，别伤了我的娘子。谁是你的娘子？阿阔，住手啊！居然借着成亲把接硕人混进来了，枉我们如此信任他。你别想着你抹油啊！石七郎都说了，他压根儿就不是什么崔公子，他叫柳成风。大哥叫崔公子也没错呀，他现在不还是假冒崔公子？但他叫柳成风，崔公子，柳成风，崔公子。你竟然勾结接硕人，你这是将我们崔家的血海深仇报出脑后吗？崔爷，事到如今，你又何必给我上演这种父慈子孝的戏码？我问你，你有曾真心过吗？你有曾真心把我当成你的亲生儿子吗？你不过是利用我。崔家和接硕的血海深仇，与我有何干？好，我崔乙并没有儿子，我只有一个女儿。阿英，你的身份也无需隐瞒了。诸位，这是我的女儿，她才是真正的崔林。她一直以崔林的身份在军中，我也一直把她视作亲生儿子。今日他既然引入外敌，不愿再做我的儿子，那我崔乙只有一个女儿了。崔林是我崔乙的独生女儿，但她胜过世间万千男子。刘成风，既然你勾结杰硕给我下毒，背逆人伦，引入外敌，不忠不义不孝，如今事已败露，你还不束手就擒？你以为你今天能抓住我吗？
这些箭头上有蓝光，想必是涂有毒药的。李逆，你被身份所拘，无法带大军进城。就凭你们几个，哼，能抓住我吗？我要杀了你这个叛贼！阿爹，大将军，没事吧？没事。放心，城外有镇西军在。今日再战，必定是两败俱伤。放柳成风走。滚！17郎，你有人马埋伏在城外，柳成风带人出城，你正好接上。慢点。阿爹，我叫桃子来给您诊脉吧。不用不用，我没事。桃子说了，解药是他自己调的，药效是慢慢解毒，最好不要动武。当我一发现是那逆子，我就忍不住，居然和接说勾结。他明知道我们崔家跟接说有血海深仇。不知他为何变成如今模样。枉我将他当作亲生儿子这么多年。阿爹，别难过了。阿英，我和你阿娘成亲10几年才有了你。虽是为了避免朝中辖制，再赐我一位夫人，才对外宣称生的是个男孩。但我和你阿娘还有一种私心，就是要将崔家的一切都留给你。只是这世道以男嗣为贵，没有女儿继承家业的先例，尤其是军中更是没有。宣称你是个男子，才能真正的让你拥有崔家的一切。我明白的，阿爹。自我懂事起，您就把这些都清楚明白的告诉过我。这也是我自己的选择，我不觉得辛苦。只可惜啊，柳成风也好，崔离也罢，若是能全心的辅佐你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可惜人心殊易，就算我已经有所提防，但一个个最后还是露出了狼子野心。阿爹，您已经为我做的够多的了。阿英，今日把你的身份公之于众，日后怕是会有更多的麻烦找上门来。阿爹知道你聪慧果决，远胜常人，但作为父亲，心中还是忐忑，只怕没有照顾好你，日后有何面目去地底下见你阿娘？阿爹，您不必担心，我可是您的女儿，就算有再多麻烦找上门，又能如何？您的女儿岂是会被世俗拘束之人？说得好，如今是今时不同往日。就算全天下的麻烦都找上门来，你我父女二人又有何惧？就是，别担心了，阿爹。
见过大小姐。见过诸位将军。昔日朝中以我无子，非要赐我一位夫人。我与卓金间谍情深，所以生得女儿后，只说生了个儿子。后来朝中时局变幻，就一直没对诸位同袍直言相告。其实崔琳是我的独女。原来如此。大小姐素日在军中，虽托名何校尉，但所作所为，皆是我们亲眼得见。巾帼不让须眉，我等定然竭力辅佐，绝无二心。请大将军放心。我和小裴将军按照你的吩咐埋伏在城外，果然遇到这个柳成风带着接说人，我们杀了他个措手不及。可气的是，他们的毒药太厉害了，虽然砍了不少人，还是让那个柳成风那家伙给跑了。此人已经丧心病狂，还勾结外敌，接受善于用毒，日后切切小心。是。哎，那不是那个何校尉吗？哦不。是崔家大小姐来了。崔小姐辛苦了。鲍大哥辛苦了。哎呀，都是自己人，替崔小姐杀敌啊！我们镇西区的兄弟们乐意。嘿嘿。哎，那我就先走了啊！你和十七郎慢慢聊啊。嗯。嘿嘿。今日幸亏有你。都是自己人，替崔小姐杀敌，不仅我们镇西军的兄弟乐意，我也乐意。贫嘴！刚才老鲍说，劫杀了不少接说人，不过还是让柳成风给跑了。柳成风居然跟接硕勾结，我们崔家跟接硕世代血海深仇。从此以后，他不是我兄长，而是我们崔家的仇敌。虽然不应该，但也想说，听到这句话心里还是挺舒服的。你还没有告诉我，你是怎么样发觉阿爹中毒的，又是怎么样察觉柳成风的谋算，跟阿爹约好了里应外合？那日我回到军营之后，琢磨此事，越想越不对，于是便跟陶泽潜回府里，想弄清楚大将军到底中的是什么毒。耳朵，处理干净，别让人发现。桃子十分确定，大将军就是中了接硕的毒。巧的是，你也中过接硕的毒，而你当时又看见了柳成风，所以我怀疑，大将军中毒多半与他有关。大将军起初也不愿意相信是他，直到后来，发现真的是他。阿爹真的很伤心。陛下，免礼免礼。皇后，你听说了吗？陛下指的是这个崔乙，全天下都知道他有个儿子，结果你猜怎么着？这个儿子不是他的儿子，不是他的儿子。对，他只有一个女儿，从小当作男孩养。他的女儿女扮男装，一直在崔家军中。哎，听说还挺有名的，叫什么何校尉。竟有如此奇事。嗯。哎呀，可是这个崔乙，分明是在欺君。可是
是朝中的大臣们说崔乙势大，再加上那个孙敬贼心不死，还盘踞在潼关要害之地，加上如今这个崔乙又抢下了常州，所以这个朝里的群臣们都劝朕要好好的安抚崔乙。结果朕灵机一动，想出了一个好主意。陛下是想……崔乙他不是没有儿子吗？朕就替他过继一个儿子，那到时候他们崔家就有人承嗣。哎呀，以后崔将军就能为朕所用了。陛下，是想让何人去承嗣崔家？所以朕就过来找你啦。朕是想从你的侄子里面挑选一个过继到他们崔家。陛下，此事怕是不妥。怎么，你是不愿意？啊，并非臣妾不愿，只是陛下且想，崔乙为平凉大将军，崔家军主帅。当年领兵征接硕，妾已听说过崔大将军的威名。这样的人物，如今又在常州不肯退兵，明显是不服朝廷辖管的。此时陛下好心，想替他选个人承嗣，只怕在他眼里，陛下这是想谋夺他崔家产业，想要崔家军的军权。朕就是这么想的。再说了，崔乙他怎么能猜得到呢？崔乙领兵多年，能将女儿充作儿子，教得聪明伶俐，如今又将此事公之于众，如何会有过继的打算？又如何猜不透陛下的真意呀？这可怎么办呢？难道要朕认崔乙的女儿做义女，然后再让她当公主？等她当了公主之后，再给她找一个听话的驸马，是不是这样？崔家军的兵马就能为朕所用了。崔乙此女，既做男儿养，恐怕也不是什么等闲人物。就怕她不愿做公主。连公主都不愿意做，她想做什么呀？妾也只是猜测。陛下若有谋划，不妨遣得力的人去探探这位崔家大小姐的口风，看看她愿不愿意做公主。父亲，坐吧。今日朝中发生了一件大事，崔乙的儿子崔林，原来是个女儿。什么？崔乙呢，只生了个女儿，当初却诓骗朝廷，说他生的是个儿子，那便是崔林了。后来他又收了个义子，让这个义子顶着崔林的名字长大。他自己的亲生女儿却改姓何，在崔家军中也颇有名气，被称作何校尉。原来何校尉是崔乙的女儿，怪不得。父亲，您还记得吗？之前秦王冒险潜入西长京，与您在绸缎庄见面，当时他身边那位就是何校尉，而且那次我们见面也是何校尉替秦王出谋划策的。那个小娘子气质不俗，敏侠机智，令人印象深刻呀。原来她就是崔乙的女儿。王娘啊，为父知道你素来胸有大志，但既然那崔林是崔乙的女儿，只怕秦王未必对她无意呀。父亲，那您会帮助我吗？这么聪明的女儿，我这个当父亲的
一定会不遗余力的去帮你的。崔乙的女儿又如何？她的父亲是手握重兵的大将军，我的父亲却是文臣之首。女儿只听说过君主会忌惮手握重兵的边疆大吏，却从来未听说过君主会忌惮手无缚鸡之力的文臣。说得好，我就知道我的女儿绝不会逊于崔乙的女儿。小姐，你这样真的很好看。只是我却担心，你平常都在崔家军与男装室，猛然一下这样打扮，你说他们会不会不习惯呀？现在阿爹已经告诉了全天下的人，我就是他唯一的女儿。既然这样，那干脆就堂堂正正的，以我本来的面目示人。作为阿爹的女儿，我一定会让他骄傲的。快站起来看看。真好看，还是你选的好，很衬你的肤色。李逆，见过大将军。秦王有何贵干？还是常州之事。李逆想与大将军聊一聊常州。秦王刚刚救了老夫的性命，所以来谢恩求报。不敢。当初是谁传信给我们崔家军，请我们来救裴元的？秦王不会忘了吧？大将军仗义援手，李逆感激不尽。只是时过境迁，大将军占据常州，不仅被朝廷诟病指责，亦得提防孙敬。况且，这常州与洛阳、建州、并州，乃至平凉、瀛州，皆相隔甚远。崔家军被牵制在此，只怕得不偿失。你该不会想说，既然常州这个烫手的山芋我捏在手中无用，不如还给你。大将军，若是以魏阳来换取洛阳与常州呢？秦王所言何意？魏阳虽不归我节制，但魏阳就在平凉左近，军民事务也由我这个平凉大将军管辖。你是打算用我的东西来换我的东西，还以一易二？明正才能言顺。魏阳虽在平凉左近，但朝中在幽州府亦有驻兵。若由朝中下旨，大将军节制平凉、魏阳两府，从此大将军便能名正言顺，总理平凉与魏阳两府事务，崔家军后方亦稳固无虞。大将军意下如何？既然如此，那只要朝中下旨，魏阳教我节制，我便退出常州。但是洛阳，那是万万不可。大将军爽快，李逆虽有为难之处，但也会即刻向朝中请旨，只提常州，不提洛阳。大将军请放心。好，秦王，常州事了，你可以回京都复命了。不瞒大将军，李逆还有一事相求。何事？李逆想请崔小姐领崔家军，与我一起共赴潼关，剿灭孙敬。你还想让我女儿带兵跟你一起去打孙敬？秦王，你这如意算盘未免也打得太响了吧？孙敬一日不处，不仅是朝廷的心腹大患，大将军也会深受其妨碍。大将军当初以秦王之志出兵南下，如今暂居常州，并重兵把持洛阳，
朝中难免会议论纷纷。只要大将军同意崔家军与我一起共赴潼关，剿灭孙敬，收复潼关，那么朝中的议论自然会平息大半，且天下人皆会称赞大将军忠义。如果我不答应呢？那么李逆自取潼关后，只怕朝中会命我李逆与大将军相战。到了彼时，李逆再无半分推辞之理，且朝中定会以收回东都为限。秦王不妨试试。老夫还从未与秦王兵戎相见，真想见识见识秦王排兵布阵的章法。与崔家军为敌，是我万万不愿之事。大将军心里也清楚，潼关是两京所要，除了潼关，两京再无险可守。只要大将军答应崔家军与我一起共赴潼关，那朝廷必然会对崔家军的猜忌之心大减，还望大将军能够成全。既然如此，不用我女儿跟你去，我和你一起去潼关。果不其然，我先前与阿莹商议时，她告诉我，大将军必然会说出此番话语。我问阿莹该如何作答，阿莹告诉我，只说她与我已商议好，她愿意与我一同前往。既然你们已经商量好了，还问我做什么？这么说，大将军是答应了？多谢崔国父。谁是你伯父？滚！是。此番秦王虽出手相助，但常州城外镇西军依然虎视眈眈，不得不防。他是皇帝的儿子，奉旨而来，怎能轻易与之联手？阿莹，这天下那么多男子，你为何偏偏对他另眼相看？阿爹，他值得我另眼相看。如今局势晦暗难明，孙敬虽败仍据潼关，3个皇子鼎力相争，秦王功高勋重，树大招风。秦王虽是不识奇才，但绝非良配。阿莹，你当真想好了，要趟这浑水？阿爹，我喜欢李聂，他也喜欢我。这世上虽然有那么多男子，但是能如女儿眼的，只有他一个。阿爹只有你这一个女儿，你既然想清楚，有了决定，阿爹不会左右你的想法。谢谢阿爹。大小姐文武兼备，又是咱们大将军的女儿，哎，你们说，得什么样的人才能配得上呢？要我说啊，秦王就不错。想想自起兵秦王以来，秦王率领镇西军那是所向披靡，别的不谈，就说奇袭潼关那一战，那真是百年未有的帅才。秦王虽好，可是他是皇帝的儿子，咱们大小姐应该坐堂招夫啊！哎，对，坐。听见了吗？他们都觉得只有我才能配得上你。我只听到他们说希望我坐堂招夫。殿下身为皇子，愿意入赘我们崔家吗？什么皇不皇子，秦不秦王，我都不想当，也不在乎。阿莹，咱们回劳兰关吧，在那拜堂成亲，生个7、8个娃娃，一半跟你姓，一半跟我姓，不娶不嫁，不招不赘，可好？你想得倒美，谁要跟你生7、8个娃娃？
那就4个，最少4个，2个跟你姓崔，2个跟我姓李，怎么样？你要再胡说八道，小熊把你嘴给撕了！想撕我嘴？就撕就撕就撕！不是。殿下不要怕，上！韩将军，这么久了，围追堵截，斗智斗勇，每次都让你侥幸逃掉。幸好前日我们故意在华阳镇没有追踪，让你以为安全。今天这才拦住你们。韩将军，大都督敬你忠义，只要乖乖交出太孙，便饶你不死。誓死保卫太孙！拿下！韩将军，小心背后！韩将军！韩将军！韩将军！太孙！快走！快走！韩将军！走啊！韩将军！韩将军！太孙！韩将军！太孙！不识抬举的东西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韩将军！太孙！韩将军！
大都督，李玄泽，还不见过大都督？你个谋朝弑君的反贼！大胆！住手！别吓着孩子。哼。韩丈将你藏了那么久，到了最后关头，不还是护不住你吗？嗯？哼，即使忠心的人，那也拗不过天命吧？嗯？哼哼，嗯。娘娘，给秦王的信送出去了吗？用最快的马送过去了。娘娘放心，秦王一定会想办法救出太孙的。孙敬虽然擒住了太孙，但是我想，他不会这么快就对太孙不利。但愿来得及救出太孙。韩将军也说了，他重整残部，也会想办法救出太孙。太孙吉人自有天相，一定会没事的。臣请问陛下，为何下旨斥责秦王啊？朕命他去常州解围，他可倒好，非得逼着朕封那崔乙为魏阳大将军，还口口声声说洛阳既成事实，暂且不提。那可是东都，他这是拿朝廷的大事当买卖呢，还上什么奏书？还说常州势必要随崔家军一起去收复潼关。崔家军那是狼子野心啊，万一他们和孙敬里应外合怎么办呢？陛下，这件事是朝会中决议过的，既然崔乙有节制魏阳之实，何不就把这虚名一并给了他呀？听说朝中来了圣旨，是责了秦王殿下。我猜到父皇八成是要骂我，但是我没有想到竟然会这么快。你虽然兵不血刃，解了常州之围，却让出了魏阳大将军这个虚衔，又承诺不提洛阳，这不是把天大的画饼都递给了朝中的宿敌吗？要是我呀，也会攻击的你体无完肤。你呀，就是仗着自己立有战功。朝中那些武将大多又是镇西军出身，自然会向着你，不然只怕现在就不是下旨申斥了，而是要夺了你的秦王之爵呀！夺就夺，反正我打算打下潼关之后，就回劳兰关去，在那儿总好过在朝中受气强。只怕你打下了潼关，就回不去劳兰关了。那可不一定。石七郎，萧妃娘娘派人传急报，说孙敬抓走了太孙。什么？报！潼关急报，孙敬在潼关以太孙名义发了讨贼檄文。太孙？是。孙贼找到了太孙，在檄文中斥责陛下是伪帝，并以太孙之名号令天下秦王，驱除伪帝，奉太孙继位。
父皇，那孙敬自从败退以后，早已是黔驴技穷。他手上的那个太孙是真是假，谁也不知道。儿臣以为，我们找个孩子也说是太孙，真真假假，又有谁能够分得清楚呢？先王殿下，孙敬既然敢发檄文，想必可以证实孩子的身份。如果我们找个假的，这岂不是白白让人抓住把柄，贻笑大方，得不偿失吗？孙敬手上可有何证据能证实那孩子身份吗？孙敬在檄文中说，太孙随身携带着先太子之印。陛下，孙敬以太孙质疑朝廷正统，是可忍孰不可忍。为今之计，不管这太孙是真是假，朝廷都该派兵剿灭孙敬，收回潼关，接回太孙。臣以为秦王曾经收复过潼关，与孙敬数次交手，有上书自请剿灭孙贼，因此朝廷下旨派秦王出征，最为合适。那就让秦王领兵出征，灭孙贼，收复潼关。他不是爱打仗吗？这次就让他打个够。孙敬发讨贼檄文，不过是为征百越大军回师拖延时间，实则潼关守备军力不足。你是不是早有布置，打算趁虚而入，攻破潼关？你怎么知道我早有谋划？潼关易守难攻，但是你曾经硬碰硬打下过潼关，后来镇西军又驻守潼关颇多时日。以你的性子，肯定是把关里关外全都仔仔细细的琢磨过一遍。是啊，我在潼关给自己留了一条暗道。暗道？莫不是水渠？你怎么猜到的？潼关土质坚硬，想要挖地道实属不易，所以这条暗道应该不是新修的，而是本来就有，可以后加利用。我记得在瑞景年间，潼关曾经因为山洪爆发，把武库淹没了。后来户部拨了银两，重新修了下水的水渠，沟渠修得够深阔，应该可以走人。瑞景年间，户部的事情你都知道啊？我小的时候喜欢跟着阿爹读书，他的书房里除了兵书以外，收藏了历年以来天下各处关隘修葺的卷宗，我翻着当故事看，读了便记下了。那今晚秦王要做那钻水渠的小耗子，我当然得作陪了。我在城外等你策应。大都督，都送走了。魏国夫人登车的时候十分不舍，哭得很是伤心，说是要与大都督一起留在潼关，属下劝慰夫人照顾好公子，等此间战事一了，便接他们回来。此番镇西军和崔家军联手，这一战乃是存亡之战，便是事了，恐怕也不会回到这里了。拾起来啊！1、2、3！
镇西军联手崔家军攻进来了，我们护送您先走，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。走，还能走到哪里去啊？从西长京出来，败走潼关，如今再出潼关，还能去往何处啊？大都督，镇西军与崔家军联手，敌人数倍于我们。若仗着潼关知县，还可以守一守。可如今镇西军不知从哪里入的关来，这如何守的？趁着两军混战，夜色昏暗，大都督，走吧。想当年瀚海之战，可汗将士10倍于我军，我率军拼死抵抗，血染战袍，差点丢了一只胳膊，还不是大胜而归吗？城中将士数万，还在力拒抗敌，我怎么能抛下他们呢？我不走，将太孙带来。是。孙敬，事到如今，还不弃械投降？哼！走。如今潼关已破，你败局已定。只要你放了太孙，我不杀你。你爹单儿匍匐在我脚下求饶，若不是装死逃了过去，哪轮得到他在京中做伪帝啊？今日太孙在我手上，我才是天下正统。凭你小儿一句话，就想让我给你太孙？那你想要如何？哼！你和你的兵马即刻退出潼关，叫京中的伪帝写下诏书，昭告天下。自己得位不正，将大位归还于太孙。如今这关内的战局，你好像没有与我商谈的实力。你，这孩子才是先太子留下的唯一血脉，在你们李家，他才是嫡系正统。若是今日被杀了，你在天下人面前该如何交代？你那个伪帝父亲，在天下人面前又该如何交代？不要管我！杀了孙贼，还天下太平！杀了他！孙敬，你一代枭雄，如今竟拿个小儿做挡箭牌，岂不成了天下的笑话？你不必用激将法，你若是不退兵的话，就休怪我动手了。住手！我愿用我一命换取太孙一命。是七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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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万万不可！是七郎，不要管我！不要！孙贼，还天下的！十七郎，不可！不可！十七郎，十七郎，十七郎，好了。好啊，秦王有如此气魄，那我孙某必定说到做到。秦王，你便自行了断吧。十七郎不可！十七郎，十七郎，十七郎，别惊他了！十七郎，杀进去！十七哥，不可！不要，十七哥！
王殿下，孙敬身边的是假太孙，我带来的这个孩子才是真正的太孙。你说什么？余孽，你不愿意救太孙也就罢了，何必使出如此阴谋诡计，想用一个假太孙来换名正言顺绞杀真太孙的机会？大都督，你说我带来的这个孩子是假太孙，那你又如何证明你抓到的就是真太孙呢？哼，太孙身上有先太子的印鉴，我是连人带印，一并从韩畅手中夺过来。你们若是怀疑的话，那也不用争论什么了，我一剑砍了他便是。住手！动手啊，大都督！大都督就不曾怀疑云长将军韩畅如此忠心耿耿的先太子旧臣，在你擒到太孙以后，为何没有拼死追踪，召集人马救回太孙呢？至于这先太子印鉴，云长将军为何又偏偏要放在这孩子身上？他难道不知道，一旦你得到此物，便能确认这孩子的身份无疑了吗？是。众将士，杀孙敬避封侯，赏黄金10000两。杀！先带太孙走，留着他还有用。太孙，韩将军，没事，过来救你了，走。孙坚，你起兵弑君那日，可有想过会有一败涂地这一天？秦王殿下，此等逆贼，杀了便是。我英雄一世，我若是没有中毒的话，你们再多的人，也都不是我的对手。
哼！无知小儿，你妄想取我人头，我是绝不会让你得逞的。哼！这一对玉佩真是精致。我们两个一人一半，我会永远带在身上的，不离不弃，永不分离。大禹天泰元年，孙敬兵败潼关，自刎而亡。其妻魏国夫人及长子在逃亡路上被抓获。自此，孙敬谋逆之乱彻底平息。拖过去。来，这个鸽子怎么样了？校尉，怎么了？刚刚趁乱，有人将太孙劫走了，赶紧派人去追。是。齐王那边怎么办？我跟他说吧，你快去。好。韩英，辛苦你了，多亏有你才找到真正的太孙。如今孙敬已死，我们将太孙护送回朝，便大功告成。石七郎，有一件事情我必须向你坦白，我带来的那个太孙是假的。真太孙确实是孙敬劫持的那个孩子，我本来已经安排好了，派人趁乱找机会把真太孙给救下来，但是没想到被人抢先了一步，我们得赶紧想办法去把真太孙追回来。石七郎，请他走。先忍一下。石七郎，追不上了。这些人可以趁乱救走太孙，身手如此利索，八成是韩将军和他的部属。太孙的安全应该无虞。如何能确定是韩畅和他的部属？如果被不轨之徒捡走呢？你明知道我答应过萧妃要救下太孙，可刚才你拿一个假太孙去诈孙敬，你有没有想过，即便他相信了，也可能会对真太孙不利？我自然想过。你知道有这么大的风险，你还要这么做？我心中已经反复衡量过了，有7、8成的把握，可以让孙敬相信，也可以救下太孙。7、8成，那剩下那2、3成呢？能救下太孙固然是最好的结果，如果中间有任何差池，那也是我办事不妥，与你无关。什么叫出了差池？是你办事不妥，与我无关。
秦王，有些话一定要我说出来吗？难道你心里不明白吗？你此番要真的把太孙带回京，朝中上下不会因此掀起一番腥风血雨吗？我知道你在想什么，你想让陛下立太孙为储君，但是你有没有想过，现在天下初定，人心浮动，朝野上下都能跟你一个想法吗？朝中宫中还经得起再一次祸起萧墙吗？哼，你如此深明大义，言辞有理，为何不事前与我商议？因为你知道，我一定不会答应什么。是，秦王殿下忠勇过人，早知道我刚才就不应该插手，就应该让你舍身取义，被天下人诸此称颂。等我以后路过的时候，也定会为殿下上2炷香的。小薇，这次的事儿都怪我，是我没能救护太孙。与你有什么关系？虽然我让你带人去救太孙，但怎么也想不到，暗处居然有人潜伏。那些人8成是韩将军和他的部属，你自然不是他们的对手。伤得怎么样？哦，我没事的，只是我听耳朵说，秦王当众给你发脾气，还跟你吵起来了。不要提他。孙敬走得匆忙，一把火就把书房全给烧了，东西呢也都烧了大半，这些还是我带人在没有烧完的瓦砾底下搜到的。我终于知道，这朝中原来有人与孙敬暗中勾结，时时与他策应。但这些信中并没有落款，而且信里借用的是暗语，所以这个人我们暂时还找不到。十七郎，回到西长京之后，我们还是要提防一些。是啊。李逆攻下了潼关，派人急报回朝，还带回了孙敬的尸首。这帮朝臣在朝中吹捧他，又立下了不世之功。我这大哥也是难与之相争啊，只怕这东宫之位，还是要落到他李逆手上。有一位异人，一直想求见殿下，3番2次派人相请，我被纠缠不过，就见了他一面。他说他有妙计，能助殿下一臂之力。哦，此人自称姓柳，曾是崔乙的义子。我与他交谈一番，发现此人心机深沉，又曾是这样的身世。此人与崔家必是死敌，倒可一用。柳公子久仰了。殿下见笑了，谈何久仰？我如今只是一个飘零之人罢了。你既然是飘零之人，如何为本王效力？秦王如今收复潼关，大败孙敬，立下如此大的功劳，一旦回京，定会对东宫之位志在必得。殿下身为他的兄长，难道不觉得其事可危吗？还有我大哥居长呢，立嫡立长都轮不到他李逆。若是李逆娶了崔毅的独女，从此崔家军和镇西军一样，听从李逆的号令呢？到时候，即便是圣上，又能奈秦王何？别说殿下想要一争东宫，即便是想要做一个闲散的亲王，也无半分立锥之地了吧？李逆会娶崔氏独女？他们2人早有私情，不然殿下以为，凭什么就凭秦王一封书信，崔家军就能具体培元解围？凭什么秦王许诺给崔乙魏阳大将军的虚衔，
崔乙就肯让出常州？凭什么镇西军就能和崔家军一同去攻打潼关？原来如此。殿下其实早就想好了吧？殿下是不是想派遣些人手，将秦王截杀在回京的路上？但殿下觉得，在万军护卫之中，若是要刺杀秦王，有几分把握？柳公子可有妙计啊？殿下不如出其不意，从崔林处下手。攻心为上，关心则乱。一旦他的心乱了，就必然会出纰漏。到时候，殿下便可趁此时机杀了秦王。计谋是好计谋，只是这实施起来有些棘手啊。殿下放心，我既献了这计策，定然会亲自率人马前往，为殿下效犬马之劳。不知事成之后，本王该如何谢柳公子？为殿下效劳，正是我心中所愿。我不求别的，只愿殿下拨一些人马，供我驱使。这都好几天了，秦王在关里，咱们驻扎在关外，按理来说也不远哈。这个秦王殿下也真是，他自己不来就算了，也不派个人过来。小伟，你说秦王殿下是不是真的生气了？你操那么多心干嘛？秦王生不生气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你看啊，你之前跟秦王殿下那么好，那这次不就是因为太孙的事情才生了嫌隙吗？桃子，你今天怎么了？你平时没有这么啰嗦。哦，我只是在想，秦王殿下该不会是病了吧？最近时气交替，忽冷忽热的。我可是听说，关里好多人最近都病了，连那个耳朵也感染风寒了。你要是心疼谢长耳，你自己给他送药去。不，我才不去呢。小伟，只要你一天不搭理秦王，我也绝对不会搭理那个耳朵的。我绝对不会搭理他的。耳朵，桃子，桃子，你终于来了。校尉怎么说？他还是那个样子，我都跟他说了半晌了，他连提都不愿意提到秦王。那这可怎么办？我来的时候，老鲍他们千叮万嘱啊，说一定要拜托你说和校尉和十七郎。你是不知道，十七郎现在心里憋着一团火，每天4更天不到就起来练剑，非得拉着我们一起。每天不是练剑就是练枪，再不然就是军营里操练阵法，我们实在是受不了。你跟我说这些也没用，小姐那边我也是一点法子都没有。哎，要不你让你们家秦王装个病呗？这样的话我也好跟小姐说，让她去探秦王的病。秦王要是肯装病，就不会每天4更天起来练剑了。那怎么办呀？老鲍，老鲍，怎么样？桃子怎么说呀？桃子给我出了一个主意，可是我觉得不妥。他要是不肯装病的话，那咱们就真的让他小病一场。那，你把这个给他，他吃了以后自然就病了。到时候我就跟小姐说，秦王病了，让他探他病去。这不妥吧？有什么不妥？哎，
我觉得甚是妥当。老爸，我说耳朵啊，你可不知道，十七郎昨天晚上拉着我巡营巡了半夜，今晨3更又把我叫起来，非让我陪着他练剑。这样的日子我一天也不想过了。你不去下药，我去下药。哎，老爸，这样不行，万一……什么万一啊？他再不病2天，我就先疯了。他还是病2天吧，要不然我真疯了。哎，老爸，老爸。这个做个记号，掐过的是有药的，没掐过的是没药的，掐过的是有药的，没掐过的是没药的。石七郎，石七郎，练了半晌剑，饿了吧？我让厨房新做的，来，先吃点吧。厨房怎么会做这种西点？哎，孙继的厨子不是还活着吗？我让他做的呀，是他手艺。哎，你看这点心，做的又精巧又好看，尝尝吧。哎，你看，好吃。好吃。好吃吧？确实好吃。好吃吧？怎么了，老爸？不舒服啊？味道真好啊！他们是兄弟，你居然坑我！哎呦！老爸，投毒这种事情，我可是斥候出身，你居然敢在我面前班门弄斧！你天天拉着我起3更睡5更，不是练剑就是练枪，你居然还要欢让我吃这个下药的点心！哎呦！我要跟你绝交！我要跟你绝交！哎呦！公子，真的要对校尉不利吗？这种毒药，接收人只肯给咱们1份，说是他们接触最珍贵的秘药，只要吃下去之后并无中途之兆，如同生了重病一般，连最好的大夫也看不出来。若是不得解药的话，数日之后便会殒命。阿莹若不出事，李逆就不会乱；李逆不乱，就更无法杀了李逆，也无法劫走阿莹。去吧，小心行事。是。小姐，怎么了？我看看。早上起来就不舒服，现在头疼得很厉害。这么凉，肯定是发热了。原来是发热。老爸，怎么退步这么多？我以前就打不过你。再说了，我拉肚子拉了好几天了，人都虚脱了，你也不手下留情。哎呦，你这还来真的你？你这石七郎，石七郎，
什么事？桃子来了，他说有急事要找你。不见。十七郎，他有急事啊。他能有什么急事？要是军中的事，就让他写了文书送到我们军中去。秦王殿下身为盟友，难道要见死不救吗？放开！秦王，什么事？我们家校尉病了，病得很严重。你们家校尉病了，你去找大夫，找我做什么？我自幼就给校尉号脉，深知他的体质。这一次真的病得太奇怪了，先是突然高烧不退，我给他施针喂药，都没有任何的效果。今天校尉已经昏睡不醒了。殿下，您快去看看他吧，我真的从来没有见过这么奇怪的重病。你都看不好，那就更应该找大夫。你，秦王真是铁石心肠。旁的不说，我们崔家军总是振兴军的盟友吧？便是看在盟军之情，你也不能如此对待。你真是好狠的心！十七，桃子，桃子，我说你啊，怎么这么狠心啊？少在这里装模作样了，我还不知道你们玩什么花招吗？刚开始想要我生病，眼见不成，只好让他去生病，是吧？这次真的跟我没关系，我发誓。还是去看看吧，万一他真的病了。小姐，你一定要挺住，我已经命人骑了快马去报知大将军了，他一定会很快赶来的，你一定要挺住，小姐。石七郎，是我。月明星稀，如此良夜。哈哈，石七郎，走，一起巡营去。你最近不天天嚷嚷着要睡觉，让你巡营各种推脱不去，怎么今天这么主动？哎呀，今天晚上不一样了，我精神抖擞啊，我陪你去巡营啊，免得你干别的事情。我干什么别的事情了？哈哈，不干别的事情，那再好不过了。走走走走走走走，我今晚就陪你一个通宵，到某镇点兵。走吧，走走走走走，今天晚上咱们就把每一个角落仔仔细细的给他巡个遍。小姐，小姐，桃子，桃子，药好了。这是我按你的吩咐去附近大集镇药铺买的药材，然后我亲自蹲在炉子边看着熬的，时辰一点也没错。小姐，药来了，小姐，药给我。小姐，药来了，喝了就好了。小姐，小姐，我求你了，你张开嘴吧，咱们喝了药就好了。小姐，我真的没有办法了，你喝口药吧，小姐。小姐，桃子，我这就去叫石七郎，这一次我就是拖也要把他拖过来。你别去，他
就是个薄情寡性的人，你让他来做什么？不是的，他一定不知道何校尉病成这样。石七郎不是这样子的人。你在这儿帮我守着小姐，我现在去传令三军，严加防备。他现在病成这个样子，绝不能让外人知道，有机可乘。好。对了，等我回来以后，你就先走吧，以免误了军中典卯。不，我就在这里陪着你。你是镇西军中的人，万一大将军回来，看见小姐这个样子，我怕他会杀了你。公子，怎么样？秦王还是没有出来。真是没有想到啊，李逆居然是如此薄情寡义之人。阿英果然是看错了他。公子，校尉已经毒发3天了，今夜若是不服解药的话，等到天亮，即使服了药也会有所寿元。再等等。哎，石七郎，别走啊！这才4更呢，回去那么早做什么呀？所有营地都巡完了，不走留在这儿干什么呀？再巡一遍啊！不都说好了吗？我陪你到天明啊！我还有事。什么事儿啊？这经理派来的信我都还没看呢。哎呀，明天看不就完了吗？又不是什么急事儿。那我要睡觉去。哎，你前几天每天晚上怎么教训我的？不困，咱不困。你今天就是故意的是吧？哈哈哈，还真让你说对了，我就是故意的。行，那我们继续啊，继续，走，走，走。哼，拦不住我了吧？公子，天快亮了。真是没想到，阿英如此聪颖，却所托非人。崔家军今夜已经加强了戒备，如果等到天亮，只怕入帐不易。这解药，去吧，先给阿英服下解药。是。好的。秦王殿下来做什么？你们家校尉真的生病了吗？我们家校尉好得很，不劳殿下挂心了。他是不是真的生病了？当然没有了。殿下放尊重些，这是我们崔家军的营地。殿下要是再这样，我就要命人将殿下逐出去了。桃子，你和谁在外面说话？小姐，小姐，你慢点。来，我看看。我没事儿。把你急坏了吧？我真的很担心。阿英，你真的生病了？你哪里不舒服？现在好一些了吗？秦王请自重，只是小疾，不劳秦王费心了。桃子，哎，你先出去一下吧，我有些话，我想对秦王说。小姐，你才刚醒过来，我在这儿陪你吧。没事，放心吧。去吧。阿英，
你心中恼恨我诓骗你。这些天，我也想了许多。即便是重来一回，我还是会那样做。我不后悔自己的做法，因为我认为，无论是真太孙还是假太孙，都不值得你拿自己的命去换。你现在病了，我们不要说这些了。前日我发高热、昏昏沉沉的时候，心里盼着你能来看我。人在生病的时候，总是很脆弱。我自幼丧母，身边也没有几个亲人。如今除了父亲，也就是你待我最亲了。当时我就在想，倘若你能来看我，那就证明我在你心里还是要比很多其他事、其他人要重要的。如果你来了，纵然生气，但是我可以把事情跟你分说清楚，这样下一次你也能明白我的心思。但是你没来，我知道你还是恼恨我的。我没有恼恨你，在我心里，你比任何一个人都重要。殿下就不要说这些昧着良心的话了。那我也跟你说几句我的心里话。我想告诉你，什么秦王，什么元帅，我都不稀罕。我只想完成萧妃年的那托付，然后再和你一起回到老兰关，去看天高云淡。石七郎，但是你回不去了。你的父亲是当今的天子，孙敬已死，天下大定，你的两位兄长就像豺狼虎豹一样，你放心把天下交到他们两人手中吗？我说过了，救回太孙，我会力劝陛下立太孙为储君。太孙今年才几岁？太孙年幼，资质如何，天分如何？如果等他长大了是一个庸才，又如何能执掌天下呢？太孙是天下正统，理应继承皇位。况且他天资颇佳，也会有无数能臣辅佐他，日后必成大器。你认为你的两个哥哥会让太孙活到成年吗？你说来说去，你就是觉得我应该去成这个储位。没错，因为我认为你才是适合成为这个天下之主的人。你宽厚仁慈，心怀天下，你会怜悯百姓，你军功赫赫又善于掌兵，国朝两都是你收复的，天下叛乱也是你平定的。如果立你为太子，那朝中的大臣是不会反对的，朝中没了纷争，百姓也能过上好日子。石七郎，你会是一个当仁不让的好君主。如果将来你继位做皇帝，那未来的几十年都将是太平盛世。人各有志，有的人想权倾天下，而我只想信守承诺，等天下太平，和你一起去老兰关戍围边疆。倘若我不愿意跟你回老兰关，